哥哥感冒了，扎伊纳卜把他送到医院，并为他煮驱寒汤。今天天气非常晴朗，扎伊纳卜昨天第一天搬到这里，哥哥不放心，他下班安顿好老婆之后，还是回到了妹妹这边。妹妹走进帐篷，发现哥哥咳嗽得好厉害，头上还有些热。他学这边老人家的样子，用纱巾为哥哥把头包了起来。他不断地说着自责的话。哥哥说：“别哭，我没事。”妹妹心里很着急，她一定要即刻带哥哥去看医生。尽管哥哥说不用，妹妹仍然把哥哥扶了起来。她说：“你这样拖着，会越来越严重的。”哥哥浑身没有力气，可他仍然还在担心着孩子们。妹妹让哥哥别操心了，她说：“女孩们可以照顾好自己和阿里。”看着哥哥难受，妹妹一路说着心疼他的话，她的手紧紧地抓着哥哥的胳膊。她恨不得哥哥的咳嗽，哥哥身体所有的不舒服都转移到他自己的身上。此刻，他真是心痛极了。妹妹说：“你告诉我，身体是最重要的，可是你自己又不爱惜，我宁愿地主打我，也不想要你不舒服。”他催促司机让他再开快一些。大概15分钟的样子就到了诊所。妹妹把虚弱的哥哥搀扶着走了进去。她拿来哥哥的钱包，给他挂号。现在医院才刚刚开门，里面没有什么人，一切都很顺利。她告诉医生：“我哥哥发烧了，一直这样咳嗽，浑身没力气。”就像上次哥哥带着自己来这里看病一样，他拿着医生的诊断去拿药。打点滴是这边医院常用的诊疗方式。可怜的哥哥虚弱的连眼睛都几乎睁不开了。本来今天他还准备到城里帮妹妹买些空心砖什么的，着手开始起房了。医生给了哥哥一个口罩，让他戴起来。他每咳嗽一声，妹妹的心里就像刀子在她心上乱刮一样的难受。诊所里开有暖气，所以并不会感觉到冷。看到点滴打得差不多，姐姐叫医生过来把针收了。
他轻声地对哥哥说：“等一下，我去买些材料，我熬些驱寒汤给你。”扎伊纳卜把哥哥扶起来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哥哥确实是被妹妹的事情搞得有些焦头烂额。自从上次买地被骗，妹妹的一系列冲动让他心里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他害怕妹妹再次伤害自己，他竭尽全力地呵护着她。扎伊纳卜让司机在前面的小卖部停一下，这里是哥哥经常光顾的小超市，也是他们每次进城时的必经之地。他让超市的小哥帮他拿一些用于烹煮驱寒汤的材料。巴赫蒂亚里人用来驱寒的食材，几乎每个懂事的孩子都知道。超市小哥帮他准备了冷冻的青菜、扁豆以及鸡肉等。今天他还特别买了一些红萝卜、白萝卜，来针对哥哥的咳嗽。超市小哥帮他计算了一下价格，付完款他就上车了。他说：“哥哥，你只管好好休息，我等一下给你做汤。”现在住的地方离市区比较近，各方面确实方便许多。扎伊纳卜扶着仍然虚弱的哥哥，慢慢地向前走。这次轮到他说推心置腹的话来暖哥哥的心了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他们就回到了帐篷。哥哥说他好冷，妹妹让他赶紧躺下来，并给他盖上了毛毯。他叮嘱孩子们不要吵舅舅休息。哥哥虚弱地喊着阿里的名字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他还想着帮妹妹带孩子。妹妹在外面火急火燎地准备熬汤给哥哥喝。家里的女孩们都非常的乖巧，只要妈妈一声令下，她们立马就会在旁边给妈妈当小帮手。无论是拿东西还是照顾阿里，她们总是非常积极，毫无怨言地配合妈妈。孩子们的懂事让扎伊纳卜倍感欣慰，连此时的家里也到处充满了温馨和融洽的氛围。鸡肉放在大锅里炒香。这时，老二背着书包准备去上学了，妈妈让他吃点东西再走。懂事的老二说：“现在快要迟到了。”他自己已经拿了一些馕饼放在书包。妈妈叮嘱他注意安全。哥哥不舒服，他心里非常的难受。此刻，他深刻地意识到了身体的重要。青菜和鸡肉放在一起，简单翻炒一下，先把菜里的冰块充分融化。今天扎伊纳卜用到的这种青菜，在当地被叫做带丝，因为不好储存，当地人喜欢把它焯水之后，这样封闭打包再售卖。巴赫蒂亚里人认为这种菜有消炎、帮助消化的作用，所以在天气稍微寒冷一些的时候，它就会出现在他们的餐桌上。在很早以前，巴赫蒂亚里人就已经非常的注重饮食对身体的调理。这个汤里还加了扁豆，为了让扁豆的营养价值也充分融入汤中，这个汤大概需要1个小时的熬制时间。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，过程我就快进了。现在食材已经煮至软烂，妹妹盛了一些浓汤进到帐篷。
他扶哥哥起来。他说：“哥哥快喝，喝了这个就好了。”雅尔达一回来就把衣服换成了睡衣。这里的孩子通常都只会买一套校服，所以他们每次回来，第一时间就会把校服换下来，放到书包里，方便下一次再穿。扎伊纳卜在哥哥喝汤的同时，帮雅尔达梳头发。他问哥哥：“你还冷吗？”哥哥说：“我好多了，你再盛一些出来，你和孩子们也都吃一些。”这个男人时时刻刻都想着妹妹和孩子们，渴望家里的每个人都可以健健康康。妹妹拿来柴火，他让雅尔达把它放到暖炉里。他希望暖炉可以让哥哥的身体更快地恢复健康。随着火苗的燃起，帐篷里渐渐变得温暖了起来。扎伊纳卜在哥哥的关怀下，心智终于成熟了起来，期望他在接下来的生活中能够泰然地面对生活中的各种挑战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大威虎，感谢关注。